哇！哦，快快快快！哇，天才的点菜。嗯，好吃吗？这能吃，完美啊！我大女儿9岁就长到了1米7，因为她的妈妈经常给她做这个酱大骨，8块钱一斤的大棒骨，冷水下锅，加姜葱，加饭酒去腥，捉水捞出，放入锅里，加姜片、葱段、小美椒，一袋大棒骨酱汁，半瓶小姨子昨晚喝剩的啤酒，再倒入适量清水，扣盖焖煮30分钟。这样做的大棒骨软烂入味，全家人都抢着吃。如果孩子不爱吃您做的菜，这个红烧排骨你一定要试试。首先家里有条件的放点姜蒜，捉好水的排骨，安全蛋，一包红烧料，既能上色又能调味。半瓶小姨子喝剩的啤酒，再倒入一碗清水没过排骨，扣盖小火煮半个小时，出锅了。学会了，孩子第一个夸你是大厨。很多人吃火龙果把皮扔了，这是错误的，它含有珍贵花青素，果皮处理干净放锅里，加冰糖500克水，煮出粉嫩的颜色，捞出皮，加30克白凉粉搅拌融化，再放入果肉，倒入容器里放凉就成果冻了。这样做的火龙果果冻不仅干净卫生，营养价值还很高，早晚这样喝，再好的化妆品都比不过它。糯米、花生、桂圆、红枣、莲子、银耳、枸杞，加满漂亮水，隔水炖120分钟，一个星期喝2次，你也是街上最靓的妞。自己不会搭配的，可以选这款7日杂粮粥，喝了暖心又暖胃。吃这种水豆花啊，还是要配上我们家这个柴火烧鸭肉面，哎呀，安逸惨了。吃这种水豆花啊，还是要配上我们家这个柴火烧鸭肉面，哎呀，安逸惨了。喜欢吃那个菜不？喜欢的话，我给你整点过来，要不要得啊？下个月如果条件允许的话，我想蹭点肉吃，肠子都生锈了。在家也能做出比饭店还好吃的麻婆豆腐，水开下嫩豆腐，加盐煮2分钟，捞出备孕，锅中姜蒜炒香，倒入肉末，好吃的重点是加一勺麻婆豆腐酱，其他盐酱油都不放，倒入一碗清水，加豆腐煮2分钟，最后水淀粉勾芡，撒上葱花即可，今晚的米饭又要遭殃了。